当时的我，别无选择，弱者只能任人宰割，毫无公平可言。是时候换个活法了。一定而动，厚积薄发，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为了在这残酷的修仙界活下去，我要想尽办法让自己强大起来。趁年少，别今朝，启程踏遍荒草。告别平凡，寻觅逍遥，不招摇，必成笑，奈何人心难料。藏得着，无人笑，誓言不曾动摇。让那云火炸成徒劳，掌中宝，心中刀，邪魔都不足道。孤身失恋，热血烧。在一夜熟悉脸照，在无牵挂都放下。人万后天地为家，再次相忘于天涯。敢当今生的强大，千万只眼的造化，千万年仿佛一场。这一路破空，苦难有千种，谁人懂？只求有朝再相逢，修炼尘世中，愿周万事空都目送。终究平凡不平有光。